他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家被毁，却什么都做不了。这时候，天上的宙斯虽然不能明着帮儿子，却偷偷送了第一波新手大礼包，一把冥界之剑，还有一个能让人隐形的头盔。这些东西听起来很牛，但宙斯给的时候也很心虚，生怕哈迪斯发现他有个私生子在人间。珀尔修斯一开始是拒绝的，他不想当英雄，更不想认那个从来没管过自己的神殿，他只想替养父母报仇。但命运这东西，不管你愿不愿意，他都会把你往前推。很快，阿成的幸存战士找到珀尔修斯，希望他能帮助救下公主，因为他是半神，身上流淌着神的血脉。珀尔修斯最后还是答应了，不是因为认了宙斯这个爹，而是因为他看着那些失去家园的人，想起了自己的养父母，他不想再看到有人被神随便捏死，于是一支看着不怎么靠谱的队伍出发了，一个不想当神的半神，和几个嘴硬腿软的士兵，还有一个随时可能叛变的向导。他们的目标只有一个，找到能杀死海怪的唯一武器，那武器藏在全希腊最恐怖的地方。